今天要做一棵充满爱心的爱心树，小朋友赶快准备好色纸、剪刀等等工具，跟着哥哥姐姐一起来剪纸吧！一起来剪纸。大家好，我是柠檬哥哥。大家好，我是甜甜姐姐。大家好，我是子萱。大家好，我是明熙。欢迎两位小朋友加入我们一起来剪纸。今天要做什么剪纸作品呢？今天我们要做的剪纸作品就是爱心树。哎，爱心树是充满了爱心的一棵树吗？对呀，因为它的叶子跟花瓣都是由爱心组成的哦。哇，好特别哦！那赶快来做爱心树吧。那我先来示范一下，第一个步骤竟然有爱心的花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们先来做它的树干的部分好了。好，我们拿出呢你们咖啡色的色纸啊，如果你的树是灰色的，那就拿灰色的，那都可以，小朋友自由发挥哈。首先呢，我把这个我们咖啡色的色纸对折，慢慢的画下来。我想我这边呢，树枝翘起来，这边也有树枝。那如果小朋友你们在设计的时候啊，你们的树枝也可以不用到太细，因为到时候如果你们要剪下来的时候，可能就会比较难剪下来，越画越下面，你的树根会越来越粗。好，有没有？现在就把它剪下来吧。慢慢的开始剪你的树枝，我觉得这样好像那个园丁哦，在修剪花木的感觉。对啊，那小朋友也要记得哦，我们在使用剪刀的时候呢，要小心，因为呢，像树枝这种地方有很多的转弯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就要这样小心的。慢慢的转弯，如果你一个不小心哦，你的树枝可能就断掉了。所以慢慢来，不急。打开了变什么样子呢？嗯，完成。好漂亮的树干哦！那小朋友，我们现在一起来做树干吧。嗯，好。我们只要画一半，待会剪完呢，就可以获得一棵完整的树。对，利用对折剪的方式，小朋友们都可以试试看。嗯。刚开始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先画简单一点的树干。嗯，不要树枝呢，不要到太复杂。对，对小朋友来说呢，也会比较相对的比较容易一点点。哇、感觉是一个有年纪的，可是还是一样很强壮的树干、嗯。对，好，那小朋友们，你们的树干都剪好了吗？剪好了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要开始做我们今天的主角，就是爱心树的叶子还有花瓣，要怎么做呢？仔细看好了。好，好，我们先拿出一张你喜欢的颜色色纸，将它对折。爱心树，顾名思义就是会有很多很多的爱心。我们先画很多很多的爱心画出来。我先剪两片爱心。好，用爱心所组成的一棵树。对。哦，好特别哦、小朋友们，你们可以自己试试看，剪出各种大大小小不同颜色的爱心。现在我要换个颜色哦，一样利用对折剪的方式，我要剪出八片爱心。八片哦？对，待会你就知道为什么要剪出那么多的咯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可以开始剪了。那我觉得小朋友如果能够来看这一集我们的一起来剪纸，真是太幸运了。对，你做完了这一集实作之后，你就变成是一个剪爱心的高手。没错，而且会越剪越快。我已经先将我的爱心都已经剪好了。现在呢，这个步骤非常的重要，是不是？我们每次剪完爱心都会想要把它打开来。对啊。甜甜姐姐提醒大家，今天的爱心树，我们不要将爱心打开来。所以你们看一看，这是一半的爱心，对不对？对。它这样子一半的爱心可以当成爱心树的叶子，或者呢，你也可以两个爱心组合在一起，也可以变成立体的叶子哦。对耶，甜甜姐姐。嗯，那如果我们要做花瓣的话，非常的简单，一片花瓣只要有两个半个爱心组成，所以今天甜甜姐姐想要做四个花瓣，非常有立体感的花瓣，像这样子把它组合在一起。
每个都是呢一半对一半，就变成一个立体的爱心。这样子我们的花瓣就做好了，就是一朵花了哎，是不是很有趣？好漂亮哦！好，那小朋友赶快呢捡多点爱心出来，当成是我们的爱心树吧 ，Go！所以小朋友们可以选择你们自己喜欢的颜色，记得哦，爱心可以有大的爱心，也可以有小的爱心，这样子我们的作品就会比较有层次感，而且比较漂亮。虽然这个动作呢要重复很多次，可是呢剪了越多次就代表你会越熟练。子萱进行的如何？还顺利吗？好。云溪目前剪的如何？顺利。顺利。云溪那一方传来了捷报。对。顺利。很好很好。大家继续加油。对。剪好之后你可以先将它组合一下，看看是不是自己想要的样子。可以再加上树干一起来比一比，对不对？对。这小朋友呢，你们可以试试看，多剪一些不同的颜色，然后把它们组在一起，就可以获得呢像柠檬哥哥一样这边相同的效果。好漂亮。大家加油。好，加油加油。感觉好振奋人心哦，大家都为了想让自己的作品变得更好看。每个人都很努力，很好。那我问问看小朋友好了，子萱，如果说要把这个爱心树啊送给一个人，你会送给谁啊？阿公阿嬷。哇，好棒，金孙啊。对。那云溪你呢？全部的人。全部的人，哇，那这样你可能要花很多的时间，加油哦。而且时间都会花在捡爱心。对。哇，子萱呢，他现在他的图画纸上面已经有各式各样颜色的花瓣了，而且他的花瓣都很小哎，眼力也太好了吧？对呀、小朋友，爱心树的叶子跟花瓣都剪好之后，就可以像甜甜姐姐这样子，先将它放在我们的纸上，比对一下你要的位置。确定好之后，我们先将树干粘起来。现在我们将口红胶均匀的涂上去，轻轻的压一压。这样子树干就粘好了，再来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爱心树咯，涂上一面，将它贴好。因为柠檬哥想要做一个圆形的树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我就开始按照计划进行 ，Go！ 而且啊，你们可以仔细看一下，我除了用爱心排成叶子跟花瓣，你们看得出来这个是什么吗？哦，该不会是？蝴蝶吧，答对了。所以小朋友们，你们可以发挥想象力，用爱心排成其他的小动物，让你们的作品画面变得更丰富。看着让自己的作品呢逐渐的成型了，心中真的是充满了成就感。甜甜姐姐，我也那么觉得，而且还会觉得有一点点感动，因为它从无到有，全部一切的材料都是自己剪出来的。好，等我一下哦，剩最后一个爱心。我做完了，太棒了。好，那现在就是呢作品介绍时间，就先来子萱，你先来好不好？在跳舞的树。我知道了，因为你看呢这个树干上面没有什么树叶，因为它很爱跳舞，树叶都跑到空中去了。原来是这样，子萱很有想象力哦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看看云溪的作品。云溪，你的作品叫做什么名字呢？我的作品叫蓝树。蓝树，为什么？是因为它有很多的蓝色吗？对。哇，这个名字取得非常的有创意。就算呢叫蓝树，反过来念树懒，一样有道理哦。对。好，那看柠檬哥哥的，其实呢，我就是像我刚刚说的，我就是想要做一个呢，它是呢花园的这个园艺师傅，先修剪好，所以它是一个刚修剪好的一个圆树。真的很美丽哦。谢谢。好，那甜甜姐姐，我做的呢就是它叫做蝴蝶谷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有一只蝴蝶。哇，好有诗情画意哦，甜甜姐姐。对呀，那小朋友，如果你们觉得我们做的爱心树非常的漂亮，也可以看看那边的作品，仔细看一下是不是变得更丰富。所以你们可以自己动手帮它加上一些背景，它的背景就有一些绿色的小草草丛。所以小朋友呢，你也可以再帮自己的爱心树呢加上草地或者是蓝天白云。那我们今天学会了做爱心树，待会还有更多精彩有趣的剪纸作品，不要走开，马上回来哦。
小朋友们，欢迎回来，我们赶快继续玩剪纸吧。欢迎志旭老师。大家好，小朋友好，我是志旭老师。志旭老师，我们今天是不是要做三只小猪？对，没错，今天要做的是三只小猪。那这个三只小猪要怎么做啊？感觉一只、两只、三只，还有大野狼哎。对呀、啊。对，这个作品其实是用动平衡的方式去来完成。动平衡。对，动平衡就是说它其实你会发现它其实它一直在动。旋转。对，因为空气在这边流通，它会在动。然后动的时候呢，它对会觉得很有趣，很像风铃一样。对，小朋友当然也可以做其他的故事，但是这边老师要为我们示范怎么样制作三只小猪。动物的部分我们都是用对折剪的方式来完成。那对折剪的话，其实我们也是一样哈，就是我们要把纸对折，画它的外形。先画出小猪的头，它的头，小猪的头好可爱、啊、然后再来它的手，它的蹄膀的地方。我觉得小猪就是要画的圆圆滚滚的才会很可爱。嗯，如果它瘦瘦的，你就会觉得它好没精神。好没精神哦，一定要圆圆滚滚。对，那到时候这边就是会有一个眼睛。眼睛可以先将眼睛画出来。还有它的猪鼻子。猪鼻子。耳朵是水滴形状吗？然后他等下会穿一件衣服嘛，所以他衣服是这个样子。那我们是用衣服来区别大哥、二哥、小弟吗？对，大哥、二哥、小弟，他们有不同的颜色。对，对折直接就可以剪了，就可以剪了哈、嗯。那也是一样，我们剪的是外形。先将大范围剪出来。对，剪的时候是用剪刀的底部哈，然后呢，剪的时候要转指。重申一下我们的口诀，就是直转。刀不转，哇！小猪出现了，小猪就剪好了嘛。其实如果要剪像另外这两张的话，就是这样对折起来的。哦。然后呢，它这边也是可以对折。对。就小朋友如果想要速度快一点，直接量产三只小猪的话，可以选择用这种方式。对。而且小猪的大小也会一模一样。哦。对不对？三胞胎。三胞胎。那你当然就是说，你可以按着它这样的方式来描。这样子好处就是说呢，就不需要一只又再重画一次，再重画一次。嗯，好，那我们就把这个部分好，已经定好的部分了，就直接就把它剪开。张老师感觉好像是那个小猪制造工厂的主人一样，他可以制造出很多很多的小猪。这个都是三兄弟嘛？对。那我们先穿衣服，先穿衣服好了，好不好？太冷了。OK， 好。那穿衣服的话，你看啊，像这个地方，它也是一张色纸。那我给它红色，就是应该是猪小弟嘛，哈。然后呢，就也是这样对折起来。为什么要对折呢？因为我们要做它的衣服的时候，它是其实是有前后之分。比对一下，比对一下它的衣服在什么地方？身体把它描起来。先做裤子的部分。然后呢，这个之后大概就是可以有平面的手绘就好了。另外的两只其实衣服也是大同小异，它唯一的差别是在颜色的部分，也是可以折叠在一起做哦，量产衣服。对耶，这边固定好对不对？对，固定好之后我们就把它也是一样定起来，从这个地方开始先剪它的这个所谓的领口的地方。那如果一次剪的话，有一次剪的好处就是很方便，一次就可以做完。但是呢，量产，但是有一个小小的一个可能缺点，就是它可能都一模一样。哦。对，那如果说小朋友想要做点点修正的话，也可以，那就是在就是说剪完之后再做点点处理。但是基本上我们这个就是以颜色来做区分。那这时候我们就来就是也是一样要把它做一点点的所谓的粘合起来。用胶水粘起来吗？对，用胶水。在脚的部分有没有？它其实也是一样附在上面。然后再用笔去描。然后用笔去描。哦。对。然后说这其实折回来的时候也是就是会有两个，一次就可以。对。做两个。嗯。好像这样子就可以。所以小朋友，如果你剪下来的衣服啊，可能会超出你的身体一点，或者是比较小，其实都没关系。我们粘完之后呢，可以再用剪刀做修正，都是没问题的。好，这样就是脚的手，那就好，再就是他的手也是一样，比对一下。哦，那这是他，这是我给他设定的位置，那也是一样对折起来。对折。我觉得剪纸真的好方便哦，就是你只要做过一次，剪一次，就会产生两个，甚至四个、六个、八个。好，那就手就在这里。
耳朵也是一样啊，它也是在这里。然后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就是大概做一个所谓的收尾，就是在这个这样的一个位置，这样收起来这样。然后一样再利用对折剪的方式。对，也是一样对折剪的方式。好，好像帮耳朵戴上一个耳罩一样。好，这时候就是做眼睛哦，眼睛。眼睛是用黑色，黑色的色纸。就是它就是两个圆点。对。哇，好可爱。好，这时候再做他的鼻子。鼻子，那鼻子它就是完全就椭圆，剪出椭圆形。再把它看清楚了，贴上去。真的，喜欢哦。真的呆萌呆萌的。接下来就是他的嘴巴，那第一个是他的就是嘴巴是 O 型这样，哦，紧张的。然后另外一个是有点像 S 型这样子的 S 型，所以是所以说代表一种所谓的紧张或者是害怕的一种表情，给大家看一看他们的表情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做大野狼啊，啊呜！那大野狼老师这边呢，我们用的是咖啡色，有点像牛皮纸的色纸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这是牛皮纸。嗯，那一开始的时候也是一样，我们要来先来画，一样画大野狼一半吗？对，也是它的一半。我感觉大野狼它的这个毛就比较粗犷一点，对不对？它的毛发，对，它的毛发会粗犷一点。嗯，它就要表现出一种所谓的张牙舞爪的样子，对不对？要追着猪大哥、猪二哥的感觉。对，要有追的感觉。不要跑。OK， 我们就来做一个衣服在它后面。哦，就可以直接省去剪一次就好。对，做衣服的时间。哦，但是基本上就是直接把它叠在后面，叠在后面，等一下再修饰它就好了。哦，老师今天好忙哦，老师制作完了三只小猪了，现在要制造大野狼了，四只角色瞬间就要出现了。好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时候要给他穿衣服了，就是用胶把它粘起来。然后这时候就是处理他的眼睛跟他的鼻子，鼻子就结束了。那齐全了，我们就是在做一个房子就可以，就大功告成。对，那房子的话，其实它也是用对折做出来的，会做它的门跟窗。看一下你的房子多大，你的门口要多大，窗户要几扇窗户呢？都可以，猪小弟的窗户，对不对？对，猪小弟的家。嗯，那底下的部分就是它门是开的，对，所以它应该是就是它会有一条像这样子的斜斜的线出去。然后呢，再找个位置进来，然后再斜斜的把它打开来，做出一种有点立体的门，就是门打开的感觉。对，就是它会有这个门。对，然后可以去凹一下。凹一下，就会有。哦。这边就所有的图案都好了嘛，对不对？嗯。那我们就是让它排列组合。哦，要怎么排列啊？大哥、大哥跟二哥嘛。手牵手。手牵手，因为都在逃命。手跟手。黏在一起，耳朵跟耳朵黏在一起，就是大野狼跟他一组，因为他们在追逐。嗯，那他跟他一组，因为他住的一个很坚固的房子。坚固的房子。嗯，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做动平衡的一些预备哈。哦，那动平衡的部分就是我们其实是会用到铁丝尖嘴钳哦。对。然后把它这个地方哦做一个就是一个孔，一个圈套在这里。嗯。因为那个线要绕在里面，然后就是让它两个地方穿孔。嗯，在钻的时候其实有一个技巧，就是它线你放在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嗯，你可以用剪刀哈往里面推，然后打结的时候呢，其实这个地方打结是要打死结的，所以说它必须要打两次。它这样子之后，对不对？必须要在上面呢再加一个线。嗯，对，所以我们还是用这个线，这样把它提起来，然后抓到它的就是说它的平衡的位置，就是垂下来下垂的位置之后呢，然后这边呢就把它。打死也是一样打死结，对，这一个部分就完成了。但是这个部分之后呢，要找一个位置，可以的这个位置。那为什么要做什么呢？就是要做一个所谓的让它挂钩勾起来。好，这边就做好这一个了嘛。哇，好，然后另外现在大家要追逐它的就是这只了嘛。大野狼。对，好，好，这时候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找到他们两个的平衡点。它必须要在用我们的手指头，比如说像这样子哦，很像扁担一样，像扁担一样，你要找到它的一个 balance 一个平衡的地方，它像这样是平衡的嘛？哦，那你看它没有这个地方，它的这个点是在这里耶，所以记住，哦，所以我们记住这个点是它的平衡的地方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有没有打一个圆圈？这时候我们就来做这个，它的上方是一个房子嘛，那房子不要距离太远，好让它近一点，它比较有关系关联性，所以呢大概差不多这么长，除了象征它是。猪小弟以外，还有的目的就是要增加它的重量。哦，上方还要再一个，因为它要跟
它要跟这根接起来，就主要的部分接起来。这根是主要的部分。所以呢，接下来就再做一个，那这个就短一点，因为它其实它只是帮助它接住它而已。一步一步慢慢来。嗯，好，这时我们来找它的平衡点。好，来。那我这样抓一定平衡嘛，因为等于是完全就用手 hold， 用手去 hold 住，但是它其实是有一个平衡点。那那你看这样子，它是平衡住了，它只要单一一个点就平衡住了。放在外面有风在吹的时候，它就会晃啊晃啊。然后就开始去追小猪了。对，小朋友们一定会非常喜欢这个作品。哇，谢谢老师呢，教我们这么厉害的三只小猪跟大野狼的风铃，对不对？对。如果注意到呢，老师也有带他厉害的作品要跟大家一起分享，就在那边。这个，哇，好漂亮的蝴蝶。好像是蝴蝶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作品其实是用。对折，但是其实他把它立体化，头跟腹部跟尾部哈，就是直接侧面完全都做出来。就是说对折回年的时候，它就是变成一个，等于是把它可以把它翅膀往下放。那往下放之后，它就有点像是一只蝴蝶在飞翔的感觉，不像是三只小猪是比较二 D 的，像这样蝴蝶呢，就感觉它正在飞舞。对对对，而且就是蝴蝶一般来讲，就是说很多人喜欢这种昆虫嘛，很漂亮，漂亮。然后在民间美术里面，在剪纸的范畴里面，它常常也被使用。花就代表的是女性嘛，那蝴蝶就代表的是男性，所以它有爱情的意思。今天非常谢谢智旭老师，我们带来呢怎么制作三只小猪的风铃，以及呢还有这么漂亮美丽的蝴蝶。老师谢谢你，谢谢。爸爸妈妈赶快带着你们的小朋友一起来做有趣的三只小猪。小朋友，下次又有什么有趣的剪纸作品，一定要收看，一起来剪纸。下次见，拜拜。